但是吼，我哪会当较早认识佳佳这个朋友？无你到即马早就已经结婚啊？啊，无要紧啦，迄就表示讲吼，缘分还未到，无啥物感觉可惜的啦。我带你们带宝宝去上游泳课，最近啊，因为疫情也就停课就久啊。去上游泳课啊，宝宝这么细汉，敢会用的啊？我跟你讲啦，这查甫人吼，通常拢介一种温柔体贴的小女人，所以你今仔日哦，就把你的温柔体贴拢总体出来，安尼就无问题啊。你即马娶一个千金大小姐，会当兼棍斗二十年，当然更加嚣掰啊！醒醒，你完了不？你是创啥？你先来吃啊！马可，你卖这种态度啦！伊就是我即马的女朋友刘佳佳。这款姐姐，你嘛吃会落去哦。甲你熟识每一天，拢是幸福。ARCO， 这个人就是马可阿贝蒂吗？答对。这两个字是忧西吗？忧西。哎呦，我哪会知伊安怎母的啦？啊，煞毋知煞囡仔出去晒日头，结果煞煞食狗转来啊！哎，我要甲你讲。昨夜的霓虹对我说，有你的影子望着我，不愿承认我在想你，想你想太多。声音，你的笑容，一直藏在我心中。只有远远看你，不敢踏出脚步。想要问你，你过了好无？请酿成一杯酒。将甲你相会的冲动，我像落雨，一生等太空。为你独留一丝温柔，护着思念心流浪。我以为爱情回来过。醉了红颜愁的浓，我们的爱已换了时空。心内有一种甲你相会的冲动，我像落雨，一生等太空。为你独留一抱着思念心流浪，我以为爱情回来过。